大家好，大家都知道《僧伽罚经》是大乘佛法的一部经。佛教中有小乘、中乘、大乘，一乘就是最上乘的佛法。那什么是大乘？什么是小乘？为什么那个大乘那个乘是读乘呢？有些人是念大乘佛法。那古时候是念大圣，那个字应该读圣，因为意思是运载运输。为什么说运载运输呢？因为这是比喻能载人到达涅槃境界。圣这个字是古代对车辆的总称，所有的车在古时候都叫做圣，古代这个字念成圣音，在佛教中的意思就是把这些人都运载到涅槃 Nirvana 的彼岸，帮众生了生脱死。法华经就以羊车比喻为小圣，鹿车比喻为中圣，牛车比喻为大圣，大白牛车比喻为一圣佛法，就是一佛圣，最上圣的佛法。王上坐的六匹白马拉车，白马叫大白牛，这是最大的车，所以在佛教中它用来比喻为一圣佛法。其实佛教最初是没分大圣小圣之分，佛陀其实在出世讲法的时候本来就想直接跟众生讲解一圣佛法的法华经，可是很无奈，因为众生大家的根器、大家的智慧所能了解的东西都不一样，有的人听了不能相信，有的人听了不明白，所以佛陀也没有其他办法，只能先从小、中、大三圣佛法解释给众生，帮助大家慢慢提升智慧的水平。就好比我们刚出世不久，一般的人都很难能立刻明白大学所教的知识，所以要先上小学，小学有了基本的知识就去念中学，然后才念大学。所以佛法也是一样的，佛陀很想直接就教我们大学的知识的智慧了，可是一般的人连小学的东西都搞不清楚，那怎么去明白大学教的东西呢？所以佛陀就只好先教众生小圣，让众生明白了一些基本的道理之后，再去教中圣的知识，然后才叫大圣，然后才到一圣。所以佛教没有说小圣、中圣、大圣、一圣哪一个才是最棒的，只是因众生大家不同的根器，大家不同 的理解能力，看哪个比较适合，之后可以再去读另外一个。就例如说，假如有众生他的智慧是有中学的，那就直接读中学吧，然后才读大学。如果有些的智慧比较好的，那就直接读大学。如果是一般的话，就先念小学，之后才念中学，然后才念大学。也不可能说念小学的就看不起小学，那只是一个阶段。佛其实先讲阿含经讲了12年，这就是小圣，有点像教小学的课程。然后是讲方等就讲了8年，就是中圣，累世有点像教中学的课程。再就是讲般若就讲了22年，这就是大圣，有点像教大学的课程了。当大
家根气都提升了，有智慧能够接受，能够理解佛陀想教的更深的智慧时，又有善根福德能够奉行，佛陀在最后八年就开始讲《法华经》。在法华会上，佛给大家授记，这就是一圣佛法。南无僧伽叶。